中央空调还是暖气设备，现在北美范围内的厂家基本都提供10年的配件质保。然而，很多购买全新房屋的朋友在进行设备维修时才发现，他们的暖气炉和空调却只有5年质保。为什么新屋会莫名其妙的少了5年的质保呢？那是因为或许一些开发商自己都不知道，只有在安装后30到90天内，客户需要网上注册才能享受10年的延长质保。新屋建成后半年1载之后才入住，怎么办呢？只要您能够提供可靠的证据，厂家大概率会从您交房那天开始计算。所以赶快订阅我们的频道吧，小知识省大钱。当然，配件质保也是有很多条件的，比如我们遇到因为客户无法提供每年的维护保养的记录而拿不到质保配件的例子，比如因为某种原因某个配件出现多次更换，最后无法拿到质保的情况等等。配件质保的最终解释权是在厂家，其实和安装代理是没有任何关系的。所有的细则都在说明书上，您学会了吗？